睡觉的时候有打鼾，然后起来的时候好像无精打采，记忆力不好，集中力不好，这种都是睡眠障碍的症状。我最常遇到的睡眠问题呢，其实来自于我的枕边人，你们听听看。如果说是有睡眠障碍的话，如何缓解或者是避免？睡觉2个小时之前就要放松，最好是不要看手机，不要看电视。医生，那我有听说这个手机的蓝光会影响到睡眠，是真的吗？对，因为手机的蓝光会影响你身体里面的褪黑激素，褪黑激素就是你大脑产生的一种激素，它会帮助你入眠睡得好。褪黑激素足够的话才能睡得好，睡得好才会养生。Book an appointment with ENT specialist Dr. Dennis Chua today.